倾听，我们贡献有营养的文字，有温度的声音，学生时代的读书圈。主播林梅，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。细想起来，人的一生都活在各种各样的小圈子里，亲情圈、同学圈、朋友圈、同事圈等等。其实我觉得最能给人知识滋养、催人奋进的还是学生时代的读书圈。我上学时正处于上个世纪七十年代初期，偏远乡村的我们能见到的除了书本，鲜有课外读物。每当班里同学从家中带来一本连环画书，几位要好的同学羡慕之下，就以各种方式作为交换条件，互相传阅，你把我的弹弓画一下，我将扑克牌借你两天，你给我一把酸杏，我叫你炒几个嫩豆角，大家倾其所有进行有偿交换，以求获得看书读书的机会。时间稍长，七八个喜欢书的伙伴从一年级开始就自发形成了一个小圈子，美其名曰读书圈。记得小学四年级那年，我和同桌因为弄脏了对方的书闹了矛盾，两人几天不说话，还用粉笔在水泥板书桌中间画了界限，意是互不侵犯，老死不相往来。没料到了第二天，同桌拿来一本红颜，在班上的读书圈里仅仅炫耀这能事，惹得我口气难耐，连上课都没了心思，回家后就缠着让大哥买新书，一心想争回面子。隔几了天，大哥拿回一本崭新的牛虻，这是班级读书圈里第一本外国文学名著，拿到学校就引起轰动，被同学们争相传阅。当天我的课本里出现了一张纸条，同桌不好意思当面借书，就以笔代言，你读我的红颜如何。我扭头瞄了一眼正襟危坐的同桌，两人同时掩嘴窃笑，是书籍让我们个事前前又成了最要好的朋友。感谢学生时代的读书圈，充实丰润了一代贫寒学子的人生，感谢知识的滋养，改变了一群农家孩子的命运。读书没有止境，在知识的海洋里，只要你的翅膀舞动着，脚下的路就会延伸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